因为一代又一代优秀演员的辛勤耕耘，让粤剧呈现出了流派纷呈、百花齐放的盛况。接下来的表演中，我们将一次领略粤剧13个流派唱腔的魅力。有请粤剧流派清唱小组合演唱《万紫千红总是春》。辕门外三声炮，响日雷震。天不负之参谋报国珍，二代金盔压长云，披甲尊袍披上身。帅是气头他不是显威风，莫归因53岁遇车震。一边走一边行，同唱京味成连理，一边走一边想，我与他同坐共乐戏场，一边走一边爱，我不必男女三场针，一边走啊一边唱。想起了在巴黎相送他到场地。关啊神，你何必天啊上云？为妻苦比日月郎，别啊心。那月上两零心，明啊月上我来我心啊结婚，关神你上有千金丹，我为妻分挑五把金，我问君你如何？你难的是你快把真情事说让我听啊！心匆匆梦明百花送，哪顾得可是年年实当空。避过了门房宽守人，进得府来龙虎穷啊！小姐呀，分心暗中初见面，曾梦里多情已来
江神迹，后门四海难相同。此情一片难日子，马身投靠金府中。岁月光阴非容易，元宵节连在心，将我拥。出了衙门真好笑，声一声孤雁就像灭了，糊涂知府想破了胆，那东是怒火生烟怎么去交代？醉古落里好花城，去报了定来春都，九里桑园面前城。哎呀，相公啊，曾记得当年金口初相梦，但见你国家回味淡了用，相公为国去从军，却在深闺少侍奉。这20年来沙场血，谁来下这鞍马专攻？相公你来功勋少不登龙，嫌弃我讨风饮欺负用，谁算是位高权重？长思情，欲心匆匆。我言长思别岁暮，金榜题名终愧受，得配相国千金女，来往日岁，已十番求，多情往事夫人念大女，
手，紧紧耍，见言见为。我此番昂成救命手，救来一心相同来。我以为我儿姑须尽疏通，女儿多数也应该。只怪我爹爹太固执，终于留下小舅妹。浙江是粤剧的故乡。接下来有请来自浙江小百花越剧院、浙江小百花越剧团年轻的小百花们，为我们带来经典大戏《舞女拜寿》中的祝寿一折。掌声有请！老爷吩咐，有请各位小姐过夜。孝心可嘉。弟弟母亲啊，此今日心休可退，手臂暖山尽回。你女婿渐渐多听我爹娘啊，娘啊有我家妹。对，是啊，言其实八大上青葱，为呀郎随媳妇边唱来台。好，老爷，你看这金手心都像你有先上这玲珑三路福临儿门，赠上了飞彩宝兵万岁城。弟弟是亲家本是同参与，富山有银银子
青儿楼当成姐妹成婚来侍奉，把一把声笑声好，曾亲家教子有风，不愧是相国后太呀！这两对小夫妻呀，真讨人喜欢。哎呀，母亲，扬州的花园说的府越大越漂亮。哎呀，还是到我家来呀！对，一定到我家来。哎呀，岳父，张旭是同长子领群二老到我家来。好，现在话题用茶去吧。感谢各位演员的精彩演出。今天我们也特别荣幸地邀请到了第1版舞女拜寿的演员代表，国家1级演员、戏曲导演，杭州西湖区戏剧家协会主席邵燕老师。邵老师，欢迎您。谢谢依依老师。大家好，我叫邵燕，在第1版越剧舞女拜寿中扮演大女婿于志云，所谓的坏人。哎，是一个特别有挑战难度的角色。舞女拜寿是小百花初创时期的经典剧目，40年前啊，也是这样一群年轻的越剧演员，带着这部戏走遍了全国，走向了海外，开启了浙江小百花越剧团迈向辉煌的征程。那这一部戏对于您来说，对于每一位当时参演的演员来说，一定也是意义非凡，是吗？当然，舞女拜寿是我们团的立团之作。现在要非常感恩我们以前的老领导、老师们，用辛勤的汗水培育我们，造就了一代小百花人。刚才看到我们团的青年演员在表演时，熟悉的音乐、熟悉的唱腔、熟悉的服化道，立马把我拉回到我们当年赴港演出团的那种场景，好像用现在的话来说是一个爆款。哎呀，说得太好了。你们第1代的演员之间，现在也都还有着紧密的联系吗？有，当然有。他们也跟我一样，为了推广越剧，也是尽自己的绵薄之力。比如说毛维涛毛，他在我们戏曲这个行里头，一直是引领的一个人物，走在探索创新的前沿。最近他又在挑战舞台新概念，环境式小剧场越剧新龙门客栈，特别期待。好，再介绍一位江瑶，舞女拜寿中舞女婿。他现在是转变身份，从台前转到幕后，现在是国家1级导演。我如今在各个剧团排练，得了好多奖项。还有我们的那个于慧珍老师，于慧珍，她现在是在浙江艺术职业学院当老师任教。她还有一位学生，就是我们《好声音》中郑云龙老师战队的小彩蛋。好，再介绍一位那个翠云的扮演者何赛飞，赛飞大家都熟悉吧？她是琴棋书画都会来，写了一手好书法，画了一手好画，还会弹古琴。古琴，对，我说你这么忙，你怎么还有时间去学这么多才艺？对，他说你不知道，戏曲人喜欢崇尚传统文化，所以他一直在修炼自己。那还有呢？还有一位是我们的导师陶慧敏，我叫她阿蒙，因为她是温州人，用温州话说哈。电影、影视、话剧、戏曲都有她的身影。多期发展。对，太好了。
近40年前的一份情谊延续到现在。虽然我们都去到了不同的工作、不同的岗位，但是我们还在做着同样的事情，就是用我们的热爱在传承粤剧。而且还有2位老师，他们不仅在传承着粤剧，也把粤剧带到了海外。所以今天我们也特别荣幸的要通过视频连线的方式，来和何老师、周老师共同来聊一聊他们热爱的粤剧。何老师、周老师，你们好！嗨，何以美娇，哎，少爷好，新年快乐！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好，新年好，新年快乐！我是前小百花粤剧团切派花旦周美娇，我在第1版《舞女拜寿》当中演忍辱负重的大女儿杨元芳。我的原配，大家好，我是小百花粤剧团的副派花旦何英，我在第1版的《舞女拜寿》中扮演了三小姐杨三春。这几年呢，我一直在做一些音声唱法的推广，我们也在线上办了好几期关于音声唱法的这些活动。我知道您辅导过在节目当中加入毛老师组的一位演员，对吗？江慧跟那个慧明老师团队的青青，在那个期间就跟他们有一些连线视频。所以今天我们也要再一次把您曾经指导过的何青青邀请回我们的舞台来，有请青青。呀，今天你扮丫鬟了，我刚才没看清楚，赶紧跟老师打个招呼。何老师，青青，新年好！新年好！在陶老师的组里，其实非常幸福，不仅有陶老师、邵老师，还有远程的屏幕前的何老师。何老师他跟我说了一句让我非常踏实的一句话。何老师说：“青青，如果你这1个礼拜上的课，你如果做不到的话，你就把所有的东西都先抛下，自信的站在这个舞台上。你只要情感在了，什么都在了。”让我心里有了一股这种力量。何老师，我真的非常感谢你。但是我只能在屏幕前，就是与你交流。希望你能有机会回来，就是对我们这些学生能，就是当面的进行教学。一定会有这个机会的。谢谢何老师。今天在我们的舞台上，《舞女拜寿》是1983年到2023年沟通的一座桥梁。今天还有几位原声带演员，他们也会用视频的方式来表达他们对《舞女拜寿》和粤剧的深情厚谊。有请各位老师。大家好，我是于慧珍。作为原声带的小百花演员，我在《舞女拜寿》当中扮演一位性格开朗、正直善良的亲家母陈夫人。我是在第1版《舞女拜寿》中扮演杨夫人的演员徐爱武。我是童英啊，我在那个第1稿的《舞女拜寿》里演了个小丫鬟。我是吴海丽，扮演双桃二女儿。我是在第1版《舞女拜寿》当中扮演三女婿的弟弟周世龙。我们这一代是应该说是承上启下的一代，未来的粤剧这个舞台是属于年轻人的，是属于你们的。我希望你们在未来的这个粤剧的舞台上去绽放自己。最后，给电视机前现场观众及粤剧戏迷们拜个年，大家健健康康的，新春快乐！祝大家新春快乐！祝大家兔年吉祥，健康快乐！粤剧艺术的蓬勃发展是一代代粤剧人用青春铸就的。其实，不论是何种艺术形式，要永葆活力、持续发展，都少不了青年们挥洒的青春热血。也要特别感谢现场2代粤剧人为粤剧100年长青所做的努力和贡献。在这个喜庆的节日里面，要有请我们的青年演员们一起来到舞台之上，和老师们合影留念。有请各位，祝大家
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惜别离，惜别离，敷衍心思眼中情，眼神细细似春风，爱将更新离情。惜别离，惜别离，敷衍心思眼中情，眼神凄凄似细雨，团圆不曾长别离。月中月，不离去，相逢不辞不相依。谢谢我们3位导师，也要谢谢我们优秀的学员，更要感谢我们电视机前的所有观众朋友，你们的陪伴。惜别离，惜别离，无限情思弦中记。月韵流芳，寄托的是我们无限的热爱，承载的是中华民族共同的精神标志。在这里，我们一起再一次祝全球的观众朋友和粤剧戏迷们新年快乐！浙江卫视2023粤剧春节联欢晚会到这里就要和您说再见了。再次感谢所有的朋友对我们的关注，让我们不见不散。微博搜索“粤歌春韵美好中国”话题页参与讨论，观看更多晚会精彩内容，跟微博网友们一起边看边聊。微博聊春晚，你必不可缺的兔年仪式感。关注新浪娱乐与新浪综艺《粤歌春韵美好中国》晚会精彩内容早知道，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上新浪看春晚”，了解《粤歌春韵美好中国》更多精彩内容。感谢中国蓝新闻客户端、中国蓝 TV、蓝莓联盟对晚会的大力支持。关注浙江卫视“都来唱好戏”抖音官方账号，观看《粤歌春韵美好中国》播出，锁定抖音直播间，精彩好戏不容错过。